带孙女一起参加活动的曾文清老公表示，植物工厂提供无毒蔬菜新选择，这是他第一次到植物工厂来参观，觉得很新奇。佮上课的吼，差真侪。上课是讲拢干来用迄顶的呢，啊，这正常实做操作吼，哎，真好。像头先啊，迄个同学介绍讲内面有水吼，啊，佮安尼。植物工厂，植物工厂啊，植物工厂里面有什么东西？跟你一般看到的那种传统农业什么，你觉得有什么不一样？就是它有开灯啊，还有呢？还有，它固定是用海绵固定。那你觉得这样子好不好？好。清华大学萧德英教授表示，阿公阿嬷蜂科学计划特别安排一天的户外教学，到植物工厂研发有成的大学来观摩，让学员亲身体验自己种植品种花和草莓。我们这是科技部的计划，那我们是想培养阿公阿嬷跟带着孙子能够对于植物工厂有深切的了解。那经过我们这几堂课之后，我们发现大业大学在这部分呢有相当大的成就，所以呢，我们在这边呢就决定，就说来看一下，就说这种高端的科技。这次很多是一些小朋友，他们跟阿公阿妈一起过来，所以我们有设计一些适合小朋友做的，比如说像瓶中花或者主培 DIY。然后我希望他们从这种操作的过程当中，然后希望他们对这一块对生物方面很有兴趣这样子。在大学安排的瓶中花 DIY 和小草莓组织培养苗种植 DIY 的课程，让阿公阿嬷和孙子女一起来体验现代的农业技术。大业人新闻刘新孝采访报道。